魔王他的色欲情志进入了天堂之后，就会被天堂的纯净，被天堂的无我，被天堂的无私，被天堂的无限所分解。魔王的军队，魔妃的那些艳丽，就会被天堂的光明所稀释掉。魔王的习气构成魔王国土的恐惧、焦虑、索取、欲望、怀疑、固守，这种种的习气和情愫构成的无限量、无边无际的三界六道微观能量宇宙构成的魔王世界，在天堂的永恒、清澈、纯净的无限光明当中，将会被照破、被净化、被瓦解、被稀释、被透明，就好像一块冰放在太阳地下，它自然会被蒸发成气。